25号，2015年第三届泰国留学中国教育展在泰国国立法政大学举行，吸引了来自中国的20所知名高等院校前来设展。据了解，今年的展会邀请到了来自中国的山东大学、杭州师范大学、上海政法学院、西北师范大学等20所高等院校前来设展，目的是吸引更多的泰国学生前往中国留学，促进中泰文化交流。据悉，今年对于泰中关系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年，今年既是中泰建交40周年，同时又逢诗琳通公主殿下60岁华诞。一直以来，诗琳通公主致力于促进中泰两国友好关系的发展，一度掀起了泰国人学习中文以及中国文化的热潮。本次展会给有意愿到中国留学的泰国学生提供了直接与中国高等院校面对面交流沟通的平台，得到了很多泰国学生的积极响应。在展会开幕式结束之后，泰国学生便纷纷涌入展厅，详细了解参展高校的师资办学情况。大家好，我们来自杭州师范大学。州众所周知，上有天堂，下有苏杭。杭州我觉得就像曼谷一样，是一个非常有名的旅游城市。然后在杭州，我们的生活成本也是不太高，那你比起上海、深圳或者是北京，那我觉得杭州又是非常适合人居住的一个城市。所以我觉得到杭州来学习汉语，来生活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件事情。中国驻泰大使馆相关人员表示，吸引更多泰国学生前来中国接受高等教育，有利于推动中泰两国经济、文化、教育等各方面的交流与合作。希望借助此次展会，提高泰国学生学习中文、了解中国文化的热情。据留学中国联盟代表表示，近年来中国高校留学教育展陆续在泰国、印尼、马来西亚等国举办，受到了当地学生的热烈响应。东盟卫视 MGTV 记者李科瑶、星泽，实习记者许琼瑶，泰国曼谷报道。节目的最后，一起来关注天气。